Hello，大家好，我是陈大，今天要带大家来看一下分离式的热泵。我们今天要介绍的这台是我们台湾自己的品牌红帽。热泵的原理其实很简单啊，它就跟冷气的一样意思。那冷气是说制冷到室内，把热气往外排。那热泵它是吸取空气中的热能去做转换成热量的一个动作。热泵的室外机温度大概27度，我们等一下去测一下分离式冷气的室外机。我们室外机的温度超过40度。像这个是分离式的热泵，室外机本身就是使用空气能在发热。这个储存桶里面，它其实是还有电热棒的。那一体式的通常容量都比较小，适合人口比较单纯。像这种分离式的，它就是可以去定做我要的容量。当然，你容量越大，那机器的吨数就要越高。根据官方的数据，如果我们用电费1度3.5元的平均值来算的话，200公升的水加热大概只需要8块钱，电热水器大概要36块。那如果是用瓦斯的话，瓦斯成本大概要33块，所以它本身的电费是比较低的。详细的电费比价表可以上我们安心整合 FB 官网去查看。热泵有几个地方比较需要特别注意。首先，第一次的前期建制成本它是比较高的，但是它的后续使用费用是非常低的。如果我们以5年期来讲的话，是划算的。然后尤其它又是一个无污染的加热方式。第二个就是它需要有足够的空间来放置这个储热桶或者是一体式的机器。这种分离式热泵10年前我们就装过了。那时候成大的业主在中国经商，就从中国寄了一台回来，那是成大第一次装。当时就觉得，这个概念是非常非常先进。这几年来，我们陆陆续续其实也装了不少台，客人的反应还不错。那有的客人装了第一台，过了3-5年又请我们装潢的时候又装了第2台。我们觉得这个是个趋势，因为它节能。近年来热泵越来越流行，然后尤其在北部。那因为南部阳光比较充足，所以南部可能会使用太阳能。那在北部，热泵确实有大幅上升。现在就是直接指明说要装热泵的客人真的越来越多了。好，那我们就一起来回顾一下师傅的整个安装过程。这个背负软管，那我们这个热泵的室外机也有一个开关面板。那一般室外机的部分，我们会设定24小时是开启状态，那温度大概会设在48到50度左右。虽然它的面板可以控制到60度，但是一般我们的作业习惯是这样：热泵的主机到48、50，交由热泵来处理。好，因为再上去的话，本身吸收的热能，可能会更耗电。如果要超过50度的，我们就是交由保温桶里面的加热棒去加热。我们现在开始在进水，桶子一定要先把水注满之后，才可以开始送电。因为我们现在在注水，那桶子里面有空气，这个是在排空气用的。如果你的龙头出水突然变小了，这时候不要急着叫水电师傅，自己很简单的把这个拔下来，前面有一个滤网。
好，我们看一下，尤其在我们新装水龙头或者是热水器的时候，管子里面本来就施工的时候会有一些残留的杂质，这时候最容易发生。好，洗一洗，再把它装回去。好，我们再开水。好，这样水流量就正常了。那我们现在独热桶里面已经水浸满了，那现在师傅接好电，等下就可以供电了。要来做一下实测，分离式热棒本身室外机的部分，它就是一个空气加热，保温桶里面它还有一个所谓加热棒。来，郑先帮我开一下电。那目前水温是31度，4.04分，现在4点16分。那我们刚刚一开始的时候是4.0分，12分钟的时间，它从31度到现在40度。其实我们洗澡的温度大概在35度到40度左右，现在41度了。好，那15分钟升温了10度。好，我们现在来看一下现在水温。现在水塔刚下来的水29度多。好，那我们把它转到热水，前显示42度，我们来实测一下水温。因为现在热水开始过来了，一直在升温。好，目前大概42.2度，42.3。因为我们水一直在流，所以温度现在就是42点多。好，那42多度的水已经会烫了。这个桶子它是300公升，如果我们加热到60几度的话，大概我们可以再加一半的冷水下去，也就是大概有500-600公升。一个成年人在洗澡120公升绰绰有余，而且可以洗得蛮舒服了。你看那个套房大概就是8加仑、12加仑，那12加仑的话也不到50公升啊。300公升的桶子稀释完500-600公升，可以连续4-5个人洗澡都没有问题。那室内机跟室外机都有一个温度设定的功能。但室外机因为它在机子里面，那安装人员通常就会直接把它24小时开启，就不会说有第一段、第二段、第三段。室内机的部分，像现在我们是选择关，现在也可以把它自动打开。那另外一个功能叫定时，我们现在设定定时，比如说第一段定时是7点开始开，好，那关的时间是下午5点，你就可以去设定，等它闪烁停止的时候就是设定完成。好，第一段就是7点开，5点关，然后第二段你可能就是可以去设定，因为我们刚是5点关嘛，你可能可以去设定就是6点开，然后8点关，然后第三段，它总共可以设定3段。好，那像现在我要把它全部取消掉，就是恢复正常，目前是没有定时功能。那像夏天的话，其实就是室内的加热棒是可以关掉的，因为不太需要。我们就是保持室外机常开，这样就好了。那以上就是我们台湾品牌红帽分离式热泵的解说，然后安装跟实测。如果就是对这台热泵有兴趣的，那找不到地方买的话，不知道该跟谁买的话，可以直接透过我们这边。好，那我们可以请红帽的服务人员，然后去帮你做详细的分析、勘察。安心整合，喜欢的朋友请记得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我们下次见，拜拜。